你解忧，大家好，我是小优。今天讲一个拥有完美主义人格的主妇因家中少了一把刀发疯的故事。小美是个完美主义人格的家庭主妇，她竭尽所能地经营着这个温馨的四口之家。正是因为她的完美主义，从小她就非常恐惧自己苦心经营的城堡会遭到别人的破坏，所以她会用极端的方式去守护自己的城堡。这天，小美做了一顿精致的早餐，收拾刀具的时候发现少了一把刀，过后她就去叫儿女们快去吃早饭，结果女儿减肥，儿子不说话，丈夫没胃口为由拒绝了小美这顿精心准备的早餐，小美一气之下就全部付之一炬了。这时小美又想起刚刚不见的菜刀，刚好新闻正在播初中生用自家菜刀出去行凶抢劫的报道，专家还警告和家人不说话的孩子非常危险，于是小美急忙去查看儿子的房间，结果还真翻出来一笔巨款，还有一件血染的短袖，这可把小美给吓坏了。接着女儿给儿子发来短信，趁妈妈知晓前动手吧，难道自己养的崽要弑母不成？电视新闻那位专家接着说，比起男生，女生的危险信号更难察觉，他们心思更加缜密。小美又来到女儿房间寻找菜刀，翻出一张留学宣传单，一年学费300万，然后还找到了一份意外保险单，保额1200万，刚好就是4年的学费，而且受益人是自己丈夫的名字，难道他们早就串通一气要杀掉自己？小美来到丈夫房间，破解了丈夫的电脑，打印出丈夫的邮件，疑似找到了出轨的证据，打印纸还不小心将手刮破了。晚上小美等他们回来后，拿着留学宣传单和衣服质问了儿女们，并大声呵斥儿子，你把菜刀藏哪儿了？儿女们完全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这时爸爸回来了，同样也遭到了小美的审问，老实交代吧，你们是不是要合伙杀了我？菜刀到底在哪？小美情绪非常激动，完美主义强迫症又犯了。接着小美跪地求饶，希望他们不要破坏这个和谐而完美的家。然后剧情开始反转了，原来那份留学宣传单是女儿拿错了，其实女儿想给父母报一个芬兰的8日游，作为父母的迎婚的庆祝，而且旅游费用儿女们想自己出钱，儿子那些血染的短袖是他在工地打工不小心磕碰的，而丈夫每天加班只是为了存着作为和妻子出去旅游调休用的，原来他们是为了给小美惊喜才瞒着她的。看到自己的城堡还是那么的完美无缺，小美开心地笑了。随后做晚餐的时候，那把不见的菜刀又回来了，剧情第二次反转，菜刀沾满了血，小美惊恐地准备拿给大家看，结果家人们都躺在血泊中，见自己的围裙都是血，难道是我刚刚杀了他们吗？小美认为今天的一切都是幻想的，他们昨晚就被我杀了，这样就能解释他们早上为什么不吃早餐了。想通过后的小美非常的心安理得。接着剧情第三次反转，旅行社给女儿打来电话，是确认出国旅行事宜的，小美一下子就傻掉了，这样的话今天发生的事情都是真的了。剧情四次反转，是其常用的套路，原来小美做了一个梦，小美看到手指上面的伤口仍在，就没有再追究下去，撕掉了丈夫的邮件，当作什么都没发生，继续承担着这个城堡的守护者。片尾剧情第五次反转，小美愉快地准备给家人做晚餐，一家人用诡异的眼神看着厨房，而爸爸手中拿着小美撕掉的邮件，这时小美发现少了三把菜刀。此时外面三个人正在讨论着杀人宰人等恐怖的话题，儿子说先下手为强，女儿说她常常说梦话要杀了我们，最后丈夫接话日有所思夜有所梦。此时小美看着壁橱里最后一把刀，然后回想起小时候自己苦心堆起来一直守护的城堡，为了保护它不被雨水破坏，还有一种方法就是亲手毁掉。小美脱下围裙，拿起最后一把菜刀，一场大战一触即发，开放性的结局，不知道最后战况如何。有一点要吐槽的就是反转太多了，但没有反转就不是世奇了。小美费尽心血经营了这个家庭，片尾的合照也因一家人的厮杀染上了心血。电影鱼呢，与你解忧，下次再见。